好，大家看118页。啊，刚刚的2道题，啊，这道题也好，还有这道题也好，是不是都给大家方程组了？是不是给大家方程组了？啊，给大家方程组的，要大家求解，是不是就加减消元？通过加减消元，大家来讨论把解求出来。大家来看这道考题，没方程组。啊，没有方程组，要大家求解，所以大家这道题呢，啊，大家见到这样的题要想到，这是考大家解的结构，啊，要考大家解的结构，所以大家必须干什么？求 a 的质，你得把 a 的质求出来 ，a 的质求出来以后，是不是根据 a 的质搞清解的结构，让大家推理，把它的解给求出来，啊，怎么求 a 的质呢？大家体会2个条件吧，2、3、4无关，阿尔法1等于这个，所以大家用这2条件，一个说大，一个说小，把 a 的质把它给判断出来。啊，2、3、4无关，啊，2、3、4间是无关的，所以大家看一下这个向量小组，2、3、4无关啊。所以这个向量小组，它的极端光组是不是最少有3个向量？2、3、4不关了。极端光组最少有3个向量，向量组的质要大于等于3。啊，向量组的质是不是 a 的质？啊，矩阵的质是不是就向量组的质？所以 a 的质是不是大于等于3？啊，用这个条件，大家讲那个大。啊，马上要猜出来，这个条件就讲小，用这个条件来讲个小。对不对？这个条件什么意思啊？这个条件是不是和1、2、3要相关？这是不是1、2、3要相关？对不对？啊，1、2、3要相关了，1、2、3、4是不是就相关？对不对？有一个子集要相关啊，整体是不一定相关。啊，1、2、3、4要相关了啊，它的质呢是不是要小于4？啊，向量组的质小于4，是不是也是 a 的质小于4？是吧？阿尔法相关了，阿尔法的质要小于4，是吧？所以 a 的质要小于4，a 的质要大于等于3，a 的质要小于4，所以 a 的是必定等于3。啊，但是 a 的质一求出来，这道题的解的结构是不是有了 ？n 减 a 的质呢，是不是等于1啊 ？n 减 a 就要等于1，大家想，像这道题答案是不是应该是这样的？方程组的解加齐式的解，齐式有几个解？是不是有1个解？是不是有1个解？所以答案是不是是这样的？对不对？所以大家下面要干什么？把方程解推出来，把齐式的解推出来，要把这方程解推出来，把齐式的解推出来啊？怎么推？已知条件啊，已知条件是不是在这儿？啊，那这怎么找方程组的解呢 ？ax 等于贝塔 ，a 是这个，贝塔是这个，对 ，ax 等于贝塔，啊 ，ax 等于贝塔，所以这是不用观察法，大家要填几个数让两边相等，是不是很容易填？是不是填1啊 ？a 乘上1是不是等于贝塔？所以1是不是方程解？对不对？所以呢，1大家最后的落款啊，最后的落款是不是把它落到这儿了？是吧？大家把1是不是要把它落到这儿？对不对？下面是不是求齐式的解了？是不是要求 a 是等于0的解？啊，大家怎么求 a 是等于0的解？啊，要求 a 等于0的解。还有就是什么要找信息啊？啊，是不是有一个什么找信息，要找出 ax 等于0的解了？那我想大家应当没困难吧？啊，抓谁是不是抓这个呀？用这个呀？阿尔法1等于它，对不对？阿尔法1大家一项呢？
一项是不是得这个结果？一项是不是这个结果？对不对？好，大家现在把这个式子略作变形啊，大家把这是不是改写一下？把这是不是可以把它改成？是不是凑上个0平方式啊？这个得0呢，你是不是可以凑上0平方式啊？一凑上0平方，大家把它是不是写成分块矩的乘法了？这件事情是不是可以写成它呀？对不对？大家凑上一个0平方式以后，大家是不是可以写成分块矩的乘法 ？a 乘上1负2 1 0是不是等于0了 ？a 乘上1负2 1 0，所以1负2 1 0是不是就是其次的解？啊，所以大家把其次的解是不是也找出来了？啊，其次也找出来，大家把它往里面一填，是不是就可以了？啊，没有方程组，要大家求解，大家记住，这种题就是考大家解的结构，考大家解的结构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把 a 的质求出来。啊，你把 a 的质求出来，然后大家想办法把方程解分析出来，把其他也分析出来，啊，这样的话就把这种题做好了。好，大家看这道题。啊，还是118页啊。好，大家暂时看一下屏幕啊，暂时看一下屏幕。啊，大家怎么求它的解？啊，怎么求方程的解？大家这题可以这么做，是不是可以这么做啊？跟这道考题似的，1负1，1负1，应当是解吧？你把它1负1，1负1带进去，啊，1负1负1带进去啊。大家想是不是可以用这个解的概念来做啊？大家讲负9 1 2 11，现在是解啊，负9 1 2 11，啊，是不是得这个式子啊？1负5 13 0。1负5 13 0，大家带进去是不是可以得到 A1、A3、D1 的一个方程组？啊，大家解方程组，把 A1、A3、D1 求出来。啊，负9 1 2 11，啊，带进去，负9 1 2 11带进去，啊，是不是就得一个方程？1负30，大家再又得一个，是不是？大家通过解方程组，是吧？大家因为用解构造一个新的方程组。大家通过解方程组把这些参数求出来，把参数求出来，大家求解，可以这么做，但是千万别这么做，啊！如果大家这么做，就不是填空题了，啊，就不是填空题了。这道题要怎么做？大家要想到用解的结构，啊，要用解的结构。所以大家要看好系数矩阵的质啊，系数呢里面是不是有 A1、有 A2、有 A3，啊，有这些参数，但是呢还有好多不得0的吧？大家这道题 A 是不是这样的矩阵？啊，面对矩阵，大家一定要会抓行列式，一定要会抓行列式。啊，大家是不是可以抓出这个行列式来？这是一个容易看的吧？啊，大家抓这个也行吧？抓这个是不是也可以啊？啊，我想大家一定要会抓行列式啊，一定要会抓行列。这个行列不得0吗？啊，所以 A 矩阵里面是不是有2项不得0啊 ？A 的值大于0.2的吧？
啊 ，a 值是大于2的，大家在想法判出一个小啊。大家现在由行历式看见大了，再看出一个小，啊，怎么看小呢？可 c 是方程组的解啊，啊，可 c 是方程解用解的性质啊。那么可 c 1减可 c 2，啊，可 c 1减可 c 3基本上是其次的解吧？啊，大家看，那么可 c 1减可 c 2，啊，可 c 1减可 c 3是不是是其次的解啊？大家看这俩解是不是无关的？坐标不成比例吧？对吧？大家看到其次方程是不是有2个无关的解了？啊，现在有2个无关的解了啊，那么 n 减 a 的值呢，是不是大于等于2？对不对？但是不是看见2个无关的解了？所以 n 减 a 是不是大于等于2？啊 ，n 是4啊，大家把4一带进去，是吧 ？a 的是不是小于等于2？啊 ，a 的值既要大于等于2，a 的要小于等于2，所以 a 是不是一定等于2？对不对？啊，大家把 a 的值一判断好 ，n 减 a 是不是就有了 ？n 减 a 是不是要等于2了 ？n 减 a 就这样，大家这道题答案呢？这答案是不是是这样的？啊，方程组的解加其次的解，其实不是2个解？对不对？啊，其实应该是2个解。啊，那么现在方程解是谁呢？题目有的吧？啊，可是1、2、3，大家随便写一个吧，你写哪个都可以吧？啊，大家随便写一个，对不对？啊，其次的解呢？其次解咱们刚刚是不是已经准备好了？是不是他们俩呀？这是不是就其次的解啊？啊，大家把这点往里面一填，是吧？大家把这点往里面一填，是不是就可以了？对不对？好，现在大家注意一下啊！大家在解方程组过程当中啊，要会求质，啊，要会求质啊！大家把这些再琢磨一下啊，这道题怎么求质的？行列式其次的解，是吧？行列式其次的解。这道题怎么求质的？行列式其次的解。这道题怎么求质的？行列式其次的解。对不对？行列式其次的解。这道题怎么求质的？相关无关，是不是相关无关？啊，我想大家通过这几道题啊，怎么求质，大家把它搞得好一点啊。我想大家要小心的是什么？要注意的是什么？要学会抓行列式。啊，要学抓行列式。你看这道题是不是会学会抓行列式，把行列式提炼出来？啊，这题是不是要学会抓行列式？啊，要提炼行列式。这题是不是要学会抓行列式？啊，大家注意这些细微的地方，是吧？但这些地方搞得稍微好一点，我想大家做题就会非常顺畅，对不对？好，大家记一下这道题。要数4的一道考题，
A 是3阶的正交矩阵，小 a 等于1，B 是100，要大家就方程解。这道考题又是一个没方程组，对吧？是不是又没有方程组？大家就把它给解求出来。A 是正交矩阵，正交矩阵的定义是什么？正交定义是不是这个 ？A 乘上 A 的转置是不是等于 A 的转置乘 A 是不是等于单位矩阵？对不对？这是不是正交矩阵的定义？A 是正交矩阵它的充分必要条件呢，是不是转置是不是就是逆啊？是吧？这转置是不是就是逆？要它求方程解 x 怎么求啊？再讲 x。它是不是两边用 a 逆乘两边逆乘 x 是不是等于 a 逆 b？a 逆呢是不是 a 的转置对不对？所以大家怎么求方程解 ？b 有的吧 ？b 是不是就100？现在怎么处理的 a 的转置？a 呢是不是这个的小 a 等于1？这道题考同学什么？考同学们前面复习过的正交矩阵的几何意义，还记得吗？正交矩阵的几何意义是什么？列向量这是单位向量，列向量要俩点垂直。我想这道考题考大家正交矩阵的几何意义，大家看，是吧？这么的，大家看小1等于1了。这个向量是不是是单位向量？单位向量，所以坐标平方是不是等于1坐标平方等于，大家这呢是必须是0吧？这是必须是0因为这是单位向量，坐标平方等于1，所以这必须是0，这必须是0，对不对？这不能是其他数吧？因为坐标平方等于1正交这几何意义，这俩是不是要垂直这俩要垂直，所以它们的内积是不是得0那么这个地方等于几？不知道。这个地方等于几？也不知道。但是这要放心了，这是必须是0吧？对不对？因为内积得0这俩向量得垂直是不是必须是0？所以大家想到这道考题大家要想到正交矩阵的几何意义 ，A 一定是正规矩阵。A 要是正规矩阵，大家方程解是不是就求出来了 ？A 的转置呢？大家把它一转置A 的转置乘上 b， 对不对 ？A 的转置乘 b 大家想 A2 是碰上这个0了。A3 就碰上0了，所以它们等于几？知道不知道已经无所谓了，对不对？大家一乘是不是得了这答案？这就考大家正交矩阵的几何意义。这个方程组的考题现在咱们复习的2种一种是给大家方程组。大家加减校园，在加减校过程中要研究参数。另外一种呢，没给大家方程组，大家要求质，通过质研究解的结构，把解给分析出来。大家把这2种考题复习好，方程组呢还有第3种考题。再看13年的考题，但这道题考的挺糟糕的吧？
数1同学难度系数0.3级，数2、数3，对不对？啊，这道题是一道考的不太好的题目，是吧？1/3强。啊，这种考题是怎么回事？表面上要大家求矩阵，其实是大家解方程组。大家通过解方程组就要回到矩阵。啊，所以方程组的考题呢，第3种考题啊，就是通过矩阵的运算，或者通过向量的运算，大家得到方程组，大家得到方程组，大家再回到矩阵，再回到向量。好，大家看一下这道考题啊，这道考题是应当算是不理想的一道题，对不对 ？A 和 B 给大家了，问 A 和 B 取何值时存在着矩阵 C 满足这个要求。把这 C 矩阵给求出来，对吧？那么像这种考题怎么做呢？啊，要大家求 C 矩阵啊，但是假设 C 矩阵是这个 ，I1、I2、I3、I4。啊，大家解 C 矩阵是这个，大家带进去啊，啊，带到这个要求里面 ，A 乘 C 减去 C 乘 A 等于 B， 所以大家把 C 带进去，啊 ，A 乘 C 减去 C 乘 A 要等于 B， 对不对？啊，大家要求 C 你就假设 X， 对不对？一带进去以后，大家下面就做矩阵乘法，啊，大家一做矩阵乘法，啊，是不是得到这个结果？啊，得到这个结果以后，现在这俩矩阵相减等于它吧？所以这项减这项是不是要等于0啊？啊，这项减这项是不是等于1啊？啊 ，x1 减去它是不是等于1啊 ？x2 减去它是不是等于 b 啊？啊，大家呢就这个减这个等于它，大家一写是不是得到一个方程组？大家看没有？矩阵的问题变成了方程组的问题，所以大家下面要求 C 矩阵是不是要来解方程组？通过解方程组，大家把 x1、2、3给求出来，把 x1、2、3求，大家求好以后再带回去。所以在这下面呢，是吧？对这个系数矩阵加减消元。好，现在这个地方我就不消了啊，跳过去。啊，大家经过消元，应当得到这个答案。啊，我还是建议大家啊，大家复习阶段，大家这儿自己做一下，大家这消元自己做一下，啊，大家平时多做几道题，你这样考场才比较自由。啊，你想，你要是这错一个正负号，你只要错一个正负号，错一个系数，这道题就不可能对了。11分的题，最多2分，啊，最多2分，对不对？你只要错一个正负号，你下面怎么可能对啊？是吧？最多给你一个加减消元的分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做几道题啊！大家听我的劝啊，解方程题做几道题啊，加减消元规规矩矩做一下，是吧？练好大家的这个基本功啊！大家这道题做到这儿了，方程组的有解吧？方程有解 ，a 加1是必须得0啊，所以 b 必须得0啊，啊，要有解啊 ，a 加1必须得0。啊 ，b 必须得0，对吧？所以大家呢，是不是就是 a 要等于-1，是 b 要等于0？啊，大家把 a 等于-1带进去，像现在的正广矩阵呢，啊，大家 a 等于-1带进去，是不是变成了这个1 0 -1 -1 1，对吧？然后1啊 ，a 等于-1带进去，是不是1啊0 0？啊，大家一带进去，是变成了这个正广矩阵。啊，大家变成这个正广矩阵，是吧？看着它马上写答案了。啊，这是吧？横最简了，是吧？马上写答案啊！大家要写答案是要怎么写？方程组的解加齐式的解
是吧？是不是有两个自由变量？啊，是不是就 k1 倍的 k2 倍的？对不对？大家背解的结构把框架写好，因为这是单倍矩阵，所以 x3 跟 x4 自由变量啊 ，x3 跟 x4 自由变量，那是不是就0 0 1 0 0 1？是不是就这么写好？对吧？好，大家写好以后，现在是不是要写方程组的解吧？常数项是不是抄过来？1 0抄过来，对不对？啊，这是不是 x3啊 ？x3 的系数负1 1吧？相反数1负1，这 x4吧？负1 0，相反数1 0，对不对？啊，这样的话，是把方程解就求好了。方程解好，大家在这儿把 x1 看出来 ，x 数学是不是1加 k1 加 k2，对不对？1加 k1 加 k2，这是不是 x1？所以大家想，1加 k1 加 k2，大家最后落款啊，是不是把它写在这儿？那 x2 呢？这是0，这是不是负的 k1 啊？啊，这是不是负的 k1 啊？这是不是0啊？啊，所以 x2 是不是是负的 k1？负的 k1 是不是写在这儿？是吧 ？x3 呢？这是0，这是 k1 吧？这是0，所以 x3 是不是应该 k1 啊？把 k1 是不是写在这儿？对不对？好，然后 x4 呢？这是0，这是0，是不是 k2？啊，大家把 k2 是不是写在这儿？啊，所以大家要注意啊！现在就有些考题啊，就是什么呢？要大家通过矩阵的运算变成一个方程组，大家解完方程组再回到矩阵，啊，再回到矩阵，对不对？好，大家看今年的考题，104页。啊，这也是道矩阵的题目，要大家求 x 的矩阵，啊，怎么求？啊，通过解方程组。啊，104页啊，大家可以记一下啊。我下面讲一下这道题，大家要意识到 ax 等于 b， 是吧 ？ax 等于 b。大家要意识到，实际上是不是两个方程组？一个方程组是谁？一个方程是不是这个？是吧 ？ax 是不是等于2 负 a 减1？这是不是一个方程组？另外一个方程组呢，是不是 ax 是不是等于2a 负2？对不对？是不是两个方？大家解这个方程组求一个 x， 解这个方程再求 x。大家把这个 x 和这个 x 求出来，大家再拼成这 x 矩阵，啊，这道考题实际上大家解两个方程组，啊，因为这两个方程系数矩阵是不是一样的？是不是都是 A 矩阵啊？所以大家求解的时候呢，大家不要一个一个解，大家怎么样把两个方程拼在一起，是不是做这个大的正广矩阵统一加减消元？啊，所以这道考题它是不是这么答卷子？大家把 a 和 b 拼起来 ，a 和 b 拼起来。好，现在我这加减用我就跳过去了啊，我就跳过去了，对吧？大家有空的自己做一做，这道题是容易的啊，这道题加减项是容易的。
这个是不是就第一个方程组，对吧？这个是不是就第一个方程组？这个是不是就第二个方程组？是不是两个方程组，对不对？系数矩阵是一样的，大家统一的加减消元，消元以后得到这样一个结果。得到这结果，大家要分情况讨论，是吧？因为问大家什么？是不是问大家无解？问大家无解，咱们还记得前面说的吗？问大家无解，是不是就研究这边等于0的时候？有没有印象？是不是研究这边啊？这个等于0，这里边等于0，是不是有解的？问大家无解啊？这个等于0啊，一定是有解的，是不是要看这个等于0了？啊，所以这个等于0啊，没问题啊，是不是要看这个等于0了？所以是不是 a 等于负2 ？a 等于负2，大家带进去啊，把 a 等于负2带进去，把 a 等于负2带进去。啊，代表 a 等于负2带进去，把 a 等于负2带进去，是不是得到这样一个正广矩阵？好，这个正广矩阵大家再消下圆啊，因为这不是阶梯形啊，大家往下一消，往下一消，是不是得到这个结果？啊，一得到这个结果，大家是不是问题就来了 ？a 的值是2，啊，真广的值是不是应当是3？啊，所以 a 等于负2，方程组无解，是吧？所以这道今年的考题 ，a 等于负2的时候，方程组是无解的。好，无解讨论完了，是不是要研究唯一解了？啊，要研究唯一解，克拉玛法则是不是行里是不得0啊？这行里不得0是不是有唯一解？那么在这道考题呢，行里是不得0，是不是 a 不等于1 ，a 不等于负2 ，a 不等于1 ，a 不等于负2，是吧 ？a 不等于1 ，a 不等于负2，是不是行里是不得0？行不得0是不是有唯一解？啊，现在唯一解，大家是不是要来解这个方程组？那是不是先解第一个方程组？啊，大家解方程组，我想这个地方大家就不要再往行最简化了，要往行最简化，我想讨厌了，对吧？但是不是直接代入求解，对不对？第一个方程组是吧 ？a 不等于1啊，是吧？但是 x3是不是等于负1吧？是吧？这是不是 x3等于负1啊？那 x3等于负1带到上面去呢？一项啊，是不是可以求出 x2了？对不对？大家啊，由这儿是不是先求啊？这是不是就这个啊？但是这个地方是不是叫 a 减1倍的 x3 是不是等于1减 a， 对不对？啊，那么现在 a 不等于1啊 ，a 不等于1，是不是 x3是不是等于负1吧？是吧 ？x3等于负1，求好，大家带到上面去啊，由这样是不是 a 加2倍的 x2， 对不对 ？a 等于 x3等于负1的，减去3是不是等于负3，对不对？啊，大家这样呢，是不是把 x2求出来了？啊，大家先求 x3，再求 x2，最后求 x1，是不是也把方程的唯一解求出来？当然我现在是这地方我实际上是消的一下啊，我现在做的实际上是用着1把3消整理消的一下。好，大家是不是就看见了，是吧？那么现在行吧，因为我现在给大家抄的啊是这道题的评分标准，是吧？大家是这样啊，就大家对这个对吧？对这个地方 a 不等于1了，大家把这写成1，是不是写成负1？这写成1，这写成负1，大家负3倍上去，降上去，把这消成2个0。这消成呢，大家说两边被 a 加2除，把这变成1。被 a 加2除，被 a 加2除，是不是就变成了这个结果？一变成这个结果，那是不是把唯一解就求出来了？这是不是唯一解？所以 x 应当是它，这是这道考题的评分标准，标准答案。
啊。但是我想这个唯一解呢，我也觉得大家也可以考虑我刚刚说的再这么做，啊，大家就一点一点求解，先求 x3，再求 x2，最后求 x1，啊，大家这么做也是可以的，对吧？好，唯一解求好了，下面是不是问大家什么叫无穷多解？啊，无穷多解是不是行列是等于0的时候，行列等于0是不是有可能有无穷多解？啊，那么行列等于0是不是 a 等于1？是不是 a 等于-2？a 等于-2，大家看一下是不是无解了？所以无穷多解基本上发生在 a 等于1的时候，啊，就大家第三种情况，啊，第三种呢是 a 等于，啊，是不是 a 等于1？啊，再把 a 等于1带进去，把 a 等于1带进去，把 a 等于1带进去，你想正广这个正广矩阵呢，是不是变成了它？啊，大家把 a 等于1带进去，正广矩阵变成这个啊，我想这个大家很容易化简嘛，是吧？大家把3、1化简，是吧？把它变成行矩阵，是不是可以了？啊，大家做到这儿，现在是不是有无穷多解啊？啊，大家把第一方的通解求出来，把第二方的通解求出来啊！要求第一方的通解 ，n 减去质 ，n 是3，质是2，对不对？所以 x3是不是自由变量？啊，大家是不是这么求？对吧？啊，大家看啊，现在要求方程解的吧？是吧？这是方程解，是不是其次的通解？对不对？啊，现在。啊 ，x3是自由变量吧 ？x3是自由变量，是不是 x3等于0？大家把这第一个方程啊，是不是要解这个方程组啊？啊 ，x3是自由变量，啊 ，x3是自由变量，是不是 x3等于0？大家把常数项是不是往这一抄？啊，这个地方呢，是不是有它的基础解析？是吧 ？x3是自由变量嘛，是不是等于1啊？大家把 x3的系数0、1是不是写成相反序？啊？啊，下面是不是有个任意常数 k 啊？是变成了这个。啊，第一方的解求好了，下面是不是也求第二方的解？啊，但这俩方式是不是一样的？啊，这俩是不是一样的？所以大家就换个字母就行了。啊，那么这边呢，任意常数换成 k2就行了。啊，这样的话是不是就把 x 求出来了？啊，这就是今年的考题。啊。通过矩阵的运算构造方程组，让大家通过解方程组，然后再回到矩阵。啊，这道题评分标准我抄的，大家看一眼。加减相约校对了2分。啊，加减校对的2分。把无解说清楚了2分。把无解说清楚了2分。把唯一解求对了4分，啊，唯一解求对的4分，把无穷多解求对了，无穷多解求对了3分，啊，这个唯一解啊，唯一解一般来说求起来比较啰嗦，啊，所以大家求的时候，大家这么求可以，啊，我还是建议大家除了这种求法之外，大家可以用代入求解。先求 x3，再求 x2，最后求 x1，那么求我觉得也并不麻烦，啊，我想这个方程组的求解啊，是不是就帮大家复习到这儿？